2025年11月17日，台中市金华屋婚宴会馆汇集国际同济会台湾总会264位教育讲师进行第52届回训讲座，与会皆为台湾同济会的精英与领袖人物。总会长冯辉文使夜市致辞，首先感谢所有讲师对同济会付出，并指出3年1次的教育手册修订已经着手进行了，将会尽快提供给所有讲师作为授课的参考依据。教育政策首席蔡俊坚感谢总会长全力支持本次回训，在报名人数爆表下得以在此场地顺利进行。为了让讲师能跟上科技浪潮，本年度特别安排 AI 课程，期许讲师都能收获满满。教育讲师联谊主委林宪成则特别邀请所有讲师务必要参加明年7月的年度讲师联谊活动。课程开始，由总会秘书长吴其荣宣导总会年度主题及工作目标，教导年度手势及口号正确操作，请讲师务必正确宣导到各分会。第2堂课由网络资讯委会咨询委员，也是前主委王雅文教授 AI 相关资讯与运用技巧，从 AI 介绍、安装与使用入手，包含 ChatGPT、Gemini、Gammas 等3大实用 AI， 教导如何从生成图片、课程大纲与简报技巧等运用 AI 来提升讲师们整体实力。课程生动，有讲师提到希望总会能增多这类课程，让讲师能跟上时代潮流，吸引年轻人加入同济会。第3堂课，资深前主委柯少民分享其丰富的舞台经验及由其超凡的舞台魅力与出众的表达力，传承经验并提醒容易疏忽的小盲点，希望让每位讲师都能有其出众的个人魅力。今日课程紧凑明确，内容充实。结业式在总会秘书长吴其荣与前总会长林宗勋轮番致辞勉励，他们强调：在座的所有学员，大家下午好。那今天感受到各位对于我们一些专业的科目非常的投入。其实这个你们学到了，马上就可以派上用场。因为现在 AI 的时代，3C 的时代，所有讲课如果你没有搭配 PPT， 根本我们的学员没办法听得进去。所以说，结合我们详细的 PPT 跟你的课程相结合，是将来我们讲课的一个主轴，也是必要的一个条件。那今天看到各位非常的认真听我们的雅文主委还有我们的柯主委的这个讲课感受到我们所有的讲师的水准都提升了也谢谢今天各位专心的这个聆听课程，谢谢。最后，在总会秘书长吴其荣的温暖结语中，本次教育课程画下圆满句点，与会讲师皆表示此行收获满满，无论在科技应用、教材设计或教学技巧的运用上，都获得了具体而实用的启发。大家将带着这份新知与满满能量，持续投入同济会的教育训练体系，让专业更扎实，让服务更深化，共同为下一阶段的培训品质写下更亮眼的篇章。同济记者张女慧、刘一珠报道。